起立，起立，请坐。各位学员，大家午安，大家好。搁再一期吼，这46届这个研习会吼，搁是到最后一节课啊。当然，稍等下还有一个毕业式哈。啊，每一遍那加这个这节课哈，一般来讲哈，大家拢真欢喜啦，啊，拢笑眯眯。啊，我笑眯眯哈，我相信是要想讲要回去恁家啊嘛哈。啊，今日实在是我那真寒，确实我那真寒。那今这个今年来这哈，今日上冷，哦，啊，算运气真好，你会记得46届运气上好。上海冷，这个明仔载31是咱的一年一度第二次的忘年会的举行的日子。您头拄啊哈，您拢有看到外口迄个布棚拢搭起来，啊，会到咱的下班以后哈，咱就伊也要开始摆了。忘年会呢，就是咱今年以来要检讨的。啊！伫全台湾各地的学员啊，拢会倒转来。啊，这边倒来，我嘛希望讲，伫明仔载会当宣布，大家想要听啊，美国的话。明仔载要宣布的，拢唔是我的话，是美国军方含咱讲的话，啊，我代替美国甲宣布。检讨今年以来。咱伫这个所在所宣布的，无一项的物件是无达到的。为去年12月31日忘年会时阵啊，莫林凯啊宣布讲马英九会赢80万票。伫迄个时阵啊，我相信咱台湾咱这学员啊，差不多一半啊要相信啊，不爱相信，因为伫迄个时阵大家拢知影。蔡英文的气势有够好，饲几啊万只的小猪啊，气势真好啊！大家拢去讨小猪，等于落弹弓啊，啊，摕给伊。啊，所以讲会输80万，坦白讲啊，无啥有人相信。但是票开出来，80万意义。都伫今年的5月的时阵，我伫这个所在上课，我有甲各位讲。当然是我甲美国有讨论过，伊讲一定要予自民党赢，啊要赢偌济？伊讲自民党诶席次啊，会比2/3较济，比4/3啊较少。迄当阵呢，自民党是108席，啊日本诶国会诶众议员是480席。我甲各位讲。那以我迄当阵普通时的判断啊，我嘛无要相信讲，你自民党，因为我捌问过足济日本人啊，日本人甲我讲吼，自民党要阁爬起来无可能啊啦。啊，你美国竟然甲我讲自民党要赢2/3，啊480席，诶2/3等于是偌济？上少爱偌济？像320席呢？够可能？各位，选举结果294席。佮加上维新党54席，佮加上迄个众人之党9席，超过320席。所以美国的预测，安倍晋三要佮再做首相，这是日本历史以来啊，从来无的现象啊，头一摆做了辞职，佮经过8年、9年以后啊，6年啊，哎，佮来做。无啦，啊！想来安倍晋三这尔啊济政治人物，我爱敬别人，要敬安倍晋三，根本都无政治人物啊。有啊，是因为美国甲咱讲，甲咱问，好，你台湾民政府，你到底是恁甲日本啥物人伫联络？迄时阵，甲咱安倍晋三有派伊个助理来遮上课，上甲真功夫哦，等于有甲伊报告。所以咱这边去日本的时阵，安倍晋三的助理。也有来也和我们说，所以
坦白讲啊，我伫以前无一定相信讲暗币进山，我都搁再接到捐款，但是完全甲我想象中啊不一样。可见我要讲这个意思讲啊，可见美国因确确实实已经全盘掌握亚洲整个动态。我若讲起来，您不一定知影啦。美国的 CIA 逐天的飞机伫飞日本，顶一站啊。日本甲台北，毋是台北啦，迄、那个台中的青山港啦。所以美会怎讲，差不多每天啊，逐天的呢。所以就是讲美国的情报人员啊，确确实实，我都来掌控掉了咱台湾含即个叫做日本。所以美国的 CIA 两千个伫咱台湾内底，因的情报非常的标准。所以各位，恁伫台湾民政府伫上课，上三天两暗，对台湾的论述，我甲各位讲，我爱坦白甲你讲，这是非常深的学问啊。因为为殖民地变作神圣不可分割，啊，殖民地在国际法里面可以割让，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的不能割让。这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为殖民地变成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在国际法里面就牵涉到主权法，跟牵涉到万国公法。啊，那以咱人体来讲啊，我跟你解释你就听有。所谓的那个割让，就是跟他卖出移植啦。就是讲，我的肝无好，啊，要换肝，摕一个新的肝甲倒落去。即摆新的肝倒落去，会安怎排斥，对吧？啊，卖出跟咱台湾挂好日本的孙，拄啊开始，台湾的高山族反抗，甲日本警察对抗，所以日本就爱派警察派即个也做军队来征服。战争法。不用打赢打输，佮有征服 conquer， 伊该征服，即征服就敢那啥，就是移植以后啊，会咧排斥。啊，即排斥伊用药啊好食，就是用军队佮用迄个排斥佮弥平。啊，弥平以后，即、這个肝变作家己身躯内底一部分的时阵啊，就是神圣不可分割。啊，若普通时，你要将肝挂掉，将心脏挂掉，迄当然不可以，迄个占领袂当移转主权啊。万国公法、主权法，其实含咱这个国际法啊，的关联就是这个所在啦。你若知影万国公法，你若知影主权法，你就会晓讲要安怎将这个土地啊，迄、那个转变。但是中国人看袂讲啊，这一百年以来啊，伊唔知影什么叫做 sovereignty。Sovereignty 翻作汉字叫做主权，但是以前的中国人没有主权的观念，干了什么物件？管辖权的观念。因认为讲管辖权就好像主权，其实管辖权跟主权是不同的。中华民国这边对台湾有管辖权，伊喜欢有管辖权，因为占领。最近去这些土地。本来是殖民地、拓殖地，清朝的拓殖地。清朝在1895年4月17号《马关条约》佮挂予日本天皇，6月7日办交割，5月7日生效。啊，交割以后，日本天皇将这块土地，敢若袂输咱的迄个身体的内脏，佮移植予日本天皇。日本天皇将这块土地摕来。大兴伊爱食药啊，伊食药是啥？派军队将所有反对这个官啊，变作伊身躯的一部分的，一只物件，甲征服，就是敢那移植共款。移植的时阵，拄啊开始会排斥嘛，啊，即马排斥药啊，甲食落，互伊变作没有排斥，没有排斥以后啊，就自然慢慢会变作伊身躯内底的一部分，这是自然化。我用上个简单的说明，予你知影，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就袂当割让。你想看卖吼，
你若北京人挖一块土地，非洲啦，黑人，啊，讲变作伊神圣哥布文哥，很好像很难呐、啊，所以嘛无迄款例，啊，但是偏偏就台湾就发生啊，所以台湾这种的例啊，唔是一般读国际法的人，会当我都来解释较真清楚。你真可比讲，中华民国迄当阵。台湾参加世界贸易组织 WTO 的时阵呐，用什么名你知无？用关税领域，独立关税领域有无？那什么叫独立关税领域？我跟你讲，读国际法拢搞不清楚了，李登辉也不知道了。李登辉迄人甲我问，伊讲林先生，啊，什么叫做关税领域？独立关税领域？我讲哎，啊，你当阵。WTO 是派蔡英文去参加呀、啊，你问蔡英文，啊，蔡英文讲我唔知啊，啊，就美国的代表讲哦，要用独立关税领域给咱啊，给咱就讲要台湾参加啦，啊，这独立关税领域哈，国际法你要对变，你无对变，你对，你战争法来对，战争法伫美国甲墨西哥战争以后。墨西哥的一个迄个港口啊，去予美军甲占领。啊，这么占领了，这个港口的这个行李人，你讲，哎，啊，我这么占领，我这个税金要交予什么人？是交予原来的墨西哥的海关，还是要交予占领者的海关？所以美国，伊就过去就换伊，啊，过到最高换伊的时阵，最高换伊就创造一个名词，就叫做关税领域。这个占领的所在叫做关税领域，所以全世界人去用占领的物件，拢叫做关税领域。所以台湾甲澎湖就变作这个关税领域叫做分离关税领域，甲日本的分离。但是因为金加上这个金门甲马祖，金门马祖是中华民国的，加入去内底，所以金门马祖、台湾澎湖这几个加加嘞。叫做独立关税领域，迄、那个分离就先无讲。啊，李登辉我甲讲了，伊讲哦，原来就是安尼啊，就是占领区的别号啦。啊，啥物人甲你占领？甲看，你讲奇怪，就中华民国，而且这個中华民国，伊甲你占领是根据啥？根据1945年九月初二马卡萨一般命令第一号，麦克阿瑟是。和杜鲁门同意以后去签这个一般命令第一号，鸡排，听清楚，不是中华民国，鸡排，蒋介石集团来台湾接受日本的投降，投降两字啊，在国际法里面没有代表其他意义，投降这两个字，因为在战争法里面，这投降两个字意义不大，只不过是看停战而已。听见，随时会爆发战争呢。所以，1945年十月二五，中华民国把这天叫做台湾光复节。问题在哪？台湾建书呢？建书哪有光复？哪有光复节？这个光复节是以中华民国的呢。所以台湾建书当然没有光复节。啊，这天叫什么日子？这样叫做啥？不是投降日，嘛唔对，这占领的对。这叫做战争时期的占领。迄天是咪叫停战 ？No。各位，台湾真正的停战日是在什么时候？1952年4月18号，旧金山和平条约生效。迄天啊，才是真正叫做。中战，这个以前的任何一天，随时都有可能战争再度爆发。所以，真侪人唔捌战争法咧，就啥咧学袂讲。啊，10月25号是中战日啦，在啊占领被占领日啦。各位，因为迄一天10月25号迄天开始啊，叫做中战，但是这个中战。中华民国要继续占领，叫做啥？即摆叫做友善时期的占领。这个友善时期的占领，
嘛未当讲就一定无战啊呢，只不过是讲以根据占领法来去占领。啊，什么是占领法？什么是战争法？五个法律：第一，海牙第四公约、日内瓦和平公约、红十字会有关战争的部分、美国最高法院的判例罢归也，还一个就是美国陆军总署野战手册里面三千几条，这个叫做战争法啦。啊，加真多条约，所以我有跟各位讲过哈，就介只有为头甲你骗骗到今日。我会记得咱谈的册里底有讲一句话，伊讲1941年12月初九，伊向日本宣战。你有读到这点吗？有啊。1941年12月9号，蒋介石向日本宣战，你有读到无？有会举手看麦？啊，无会举手。拢无读到，伊有向日本宣战吗？啊，无啊，无是安那战？啊，无安那战，家己拍起来安尼哦。我讲战争不是从今天才拍呢。我甲你讲哈，你讲1936年。那是1937年啊，7月7号啦。各位，无宣战，拢无算战争啦。所以日本的教科书写啥？我日本进出中国，有无？伊若讲进出，我入去，佫出来，啊，都无宣战啊。你看美国拍伊拉克，美国你拍伊拉克的时阵，啊，你注意哦，他打伊拉克是布希总统。在白宫开记者会，是不是48小时内底，你海山若无离开伊拉克，我要开始甲你进攻，这叫宣战。若无这个宣战，迄个枪支袂当甲拍呢。这国际法规定啊真清楚呢。然后，伊一个拍海山的时阵啊，啊都还袂拍，部队基本上一输一输伫投降。美国有厉害无？你知影伊拉克本来伊个陆军啊，是全世界第三名大个呢，强的呢。啊，那讲去拍伊拉克的时阵，大家拢感觉很奇怪，拢一个入去讲，哎，拢龟速龟速伫导航，你敢知影原因？你知无？我甲你讲，即摆啦，有一天啦，万一啦吼，我估计是袂啦。中国若要拍台湾啦，我甲你讲，免6天伊就中国就结束啦，伊拢免臭屁。美军啊，登陆，甲伊拉克同款，一输一输投降。是安怎讲？战争的物件啊，是爱靠指挥啦。指挥部若去用消灭吼，就拢免讲啊啦。没有指令就没有办法战争啊。伊拉克就是安尼啊。伊的指挥部一开始宣战啊，砰一下就点命。部队都无人指挥啊啦！今日中国嘛是同款呢，伊所谓指挥部，美国拢甲对准准呢。所以你讲中国，伊我到战争嘛，他没有办法打仗啊，伊干那也要臭屁。啊，美国给你放给你臭屁嘛，啊，无你好胆，你先开炮看卖啊！我跟你讲，伊绝对唔敢开炮，因为伊足清楚美国的武力。甲中国的武力啊，相差50吨以上呢。我讲一个上简单的呢，咱即马伫用手机有啊。伫手机开放予民间伫使用的以前30年啊，美国的军队都有手机啊。所以像这种的情形，双方的武力差下侪是咩啊战争？所以1941年12月初九，蒋介石讲伊向日本宣战，我甲各位讲，这是假的。你甲找讲1941年12月初九的时阵，你蒋介石在中华民国的担任的职位是什么？伊啥物物件？行政院院长啦。行政院院长会当宣战吗？你拢知影嘛？你拢捌？足简单的相信吧。行政院长可以宣战吗？袂使的。所以伊这个啥物人宣战？中华民国的主席叫做林森啊，诶，不是我伫讲呢，
你若有机会吼，你去中兴新村，台中的中兴新村啊，你中兴新村有一个台湾省政府啊，做啥物博物馆，你去甲参观，为大门入去，甲无多弯说弯道边，行差不多50步左右，诶，道边有搭一个原件呐、啊，中华民国令。也宣战的书啊，伫顶悬啊。你甲看，主席是啥物人？林森啊，哇，我这张也阁无简单嘞吼，咱工作人员这张阁找出来。你看嘛，宣布对日本战争的宣布啊，嘿，啥物人？主席啥物人？林森啊，你蒋介石排无名啦，干那排名伫咱的课本啦、啊，讲伊对日宣战啊。这个时阵的中国有几个全中国哦，有几个中华诶、欸，有几个国家你知没？有几个中国你知吗？三个。第一个中华民国，第二个啥？就是迄个叫啥？我想那袂记，不是？迄、那个南京的迄个中华民国，迄、那个叫做汉奸啊，汪精卫。第三个毛泽东。有三个中国啦，啊，日本人很恐慌哎，啊，你这个中华民国宣战，我就不承认你呀、啊，啊，当然一三也拢不承认，一三现在承认啥？汪精卫的中国啊，啊，所以一个宣战他没有回应，所以坦白讲啊，也就是世界战争啊，日本并没有回应中华民国的同意他的宣战呐、啊，啊，你讲哦，1941年。12月初到宣战，啊！日本当时投降，日本天皇1945年8月15日，对不对？我请问你，偌久？四当都无啦！伊甲你讲啥？8年抗战，你怎看到鬼？1937年，所以日本讲啊，我没有跟你宣战，我是进出中国尔呢，你咪阁出来安尼尔啦。所以呢，伫法理上，伫战争法内底啊。日本跟中华民中国的战争、啊、是一个大问号，所以这是照法律来讲。好，1941年，蒋介石伊阁讲一句话，阁较趣味。但是我小时候我已经足佩服诶，伊讲啥？我取消了不平等条约，有无？有无？不平等条约，啊，你有看到没有？历史上所有诶。条约战争以后条哪一个是平等条约？你就是战书，唔只爱签不迄个条约，敢毋是？啊，你战书你安那？你爱背人咧？战书的人还佫赢背战赢的人咧？所以战争是这款的呢，战赢拢对就对了，啊，战书拢唔对啦，爱背啊。啊，所以中华民替人的清朝啊，因为甲日本战争。日本天皇战争战书，台湾片哦挂予人，啊，而且把辽东半岛往那挂，啊，辽东半岛拍摄是伊这个奉天啊，辽东半岛叫做奉天啊，奉哈、哦，迄、那个侍奉的奉，啊，天下的天，奉天，这是清朝的发源地、啊，所以三个国家现在甲干涉，讲不可以割让，爱行人，所以经过10天啊，佫签一个辽南。条约啊，兴和清朝。啊，即摆台湾兴，即、這个甲即个平哦，挂予日本的天皇以后啊，日本天皇照取消来，照万国公的规定，予你皇民化。1937年，1945年4月1日，予你实施宪法，变成日本天皇神是不可分割的领土。所以，旧金山和平条约，无法度甲挂出来。因为伊个首相吉田茂有甲杜勒斯有讲过，啊，所以迄当阵，伊日本天皇，伊迄当敢若有讲，啊无你上无你即、這个啊做琉球啊，你美国爱直接占领，啊，所以琉球今日咱台湾的地位啊，甲琉球一模一样。琉球，我问你咧。这真重要，这法律上吼，琉球今仔是新日本政府的管辖。琉球即马是毋是
新日本政府的，不对呢。琉球是属天皇的，啊，天皇因为伊天皇是一个个人呐、啊，伊无法度直接管辖，所以伊交予啥物人？新的日本政府来管辖琉球。啊，琉球的地位甲台湾同款，所以有一天，咱台湾那予日本天皇同意，各位，我会当甲各位讲好消息，就是讲，即边咱去日本，日本天皇已经知影咱，嘛知影咱的诉求啊，会当讲定义是等同于日本政府已经同意我们台湾民政府这的人摕台湾民政府的旗啊入去。这破纪录的呢，从来日本的皇宫头前的广场啊，无一个人会当摕日本的国旗以外旗啊入去呢。你敢捌看到迄个皇宫内底有摕其他国旗入去？无呢。干那咱台湾民政府摕这个旗啊入去，因为日本天皇已经知影咱台湾人要甲要求，天皇啊，恁阿公的土地。即马要倒转来啦，啊，你有欢喜无？啊，我就拍手啊！你唔通叫是讲，因为中华民国教育甲你讲吼，日本窃占台湾，啊，所以有真济人足讨厌日本的呢。伊讲，嗯，啊，阮阿公窃占日本的阿公嘛，窃占台湾，窃啥？偷窃。啊、所以有人说我不要日本管了，各位，没人叫你给日本管了，因为日本政府不能管我们，因为现在日本政府是什么？是新的日本政府，宪法叫改过了，宪法如果改了就不一样的国家了，所以新日本政府他改修改宪法，所以他今天要管台湾没办法、但是琉球要还给日本天皇，日本天皇没办法直接管嘛，所以琉球和日本天皇甲拜托，你新日本政府，你国家托管琉球。所以我甲你讲，其实中国吼对这论述足清楚的。啊，因即摆发动啥？中国人去琉球去煽动琉球的人独立，煽动琉球人独立啦。所以有一天，这死中国啊！会倒转来，甲台湾煽动台湾独立了。伊即摆讲袂当独立对啊？伊讲台湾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有无？三年无讲啊，因为伊知影法律啦。创几波哦，咱台湾会颠倒头柄咧。我几啊年前我就伫讲啊，我中国免烦恼，中国一定铺红地毯啊，欢迎咱台湾人去甲看统战。但是现在研究清楚了，中国人去鼓励琉球独立，他也会鼓励台湾独立，你有怕一条吗？但是实际上台湾可以独立吗？我真的正式告诉他，不可能，只要你住的家 有厝主让你住一百年，让你住两百年，你说我自己来公道，我要来独立，那不行，不行的。所以美国跟你说，不可以公投，不可以独立，有没有？独立代表战争，是他跟你头说，他是没跟你明说而已。少年，你的头底还没跟你答应呢。所以我们去告美国以后，台湾的地位开始越来越开了，这本书一直显，一直清楚了。所以美国跟你说，我美国占领没问题啦，但是我若要让你台湾自己建立你台湾的国家，你要去问你的头家啊，你的地主啊，啊，所以才会上升那两张图，那两张图给你说明一切，台湾这个土地是日本天皇的，但是我美国来占领，啊，你说啊，那个占领那人怎么肉乌乌，啊，以前那个人杜鲁门这白人呢，安那变黑人，这是传承啦。白人，安那杜鲁门直直传到即马奥巴马啦。啊，日本天皇马上传呢，
所以后日呢，日本天皇就继续伊个权力嘛。啊，即摆即个也做天皇，是昭和的天皇，迄当阵啊，一直甲接落来。所以这是国际法啦。啊，世间若无过这个国际法啦，我讲世间会乱去，因为安怎？你没有法律，啊，变做拳头母较大粒的体只。啊，安尼我跟你讲啊，老早全世界一半的国家拢是美国的，但是因为有国际法的，占领袂当移转人的主权。你敢那占领以后，会当予伊，予你占领迄个土地老百姓，佮成立一个新的政府。啊，若战争的时阵，就叫做民政府，台湾民政府就安尼起来了。啊，全世界所谓民政府。无人敢甲你处分呐，因为咱这个土地是战争以后所发生的，所以成立民政府是完全照国际法成立的。我甲你讲，美国本来要甲咱骗一百年，美国对中华民国是非常的好啦，因为因认为中华民国以前甲伊帮忙啦。啊，即卖美国的国务院遐人，迄拢是以前伫中国。做传教士，遐第二代、第三代，所以遐人，坦白讲，现主席危机还阁安尼呢。国务院遐人对中华民国真好，啊！你台湾是甲伊敌对呢，台湾是甲伊战的呢，伊太对你好，他当然不要你。所以伫迄个时阵，咱发了这个战争法，所以咱甲战争法。甲提出来去甲告，啊，告伊嘛惊着呢。上台的时阵，美国伊啊用伊一个用一个法律甲恁对抗，伊用啥？国家免诉，就国家你袂当告国家啦。啊，有影啊，袂当告国家啊，要安怎？你甲是找法律啦。有一个法律会当过，全世界拢要告啥拢会使，就是人权啦。咱用人权的问题甲告，所以。2006年十月二是告美国的时阵，美国法院有通知美国的国务院、总统府，喂，有人跟你告啊，你要来答辩。国务院的律师就用这条跟对抗，用国家免诉，你别当敢告。啊，法院出名，伊讲，稍等嘞，人跟你告啥，你们问看卖啊，用告啥？人权呐，啊，告人权。所以美国嘛，料想不到啦，伊嘛措手不及。所以美国以前一年啊，我讲我拢在研究，我免他甲告，用这对这样甲告吼，美国才会法院才会接受。你啊看，安尼就是会当互你知影，讲67年来，敢拢无人甲告，有人告拢告未成啊，告唔着嘛。用人权甲告咧，哎成啊。美国甲国务院讲，来来来，你要来答辩。人是甲你告人权啦，我用告人权甲转变倒转来，讲台湾的地位，安有巧无？所以咱台湾啊，这条路要较行清楚啊，就是注意这个法律啊，爱真清楚。所以我甲各位讲哦，你们能小看迄本册《新台湾论》，内底所讲的拢总是法条。啊，我人规个拢真正一法条一条一条写，你看无啦？战争法的法条啊，唔是一二三四无咧。战争法是讲将真济判例用惯例法来形成类似于条文之类的东西呢。所以你读战争法的时阵啊，你都要融会贯通啊。这个法，这个法，这个法，你仅讲。殖民地变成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哎，啊，你这个物件，跟我法律跟你讲一二三，无啊，这是什么物啊？有一个天赋不可割让的义务，天赋不可割让的主权，用这条了。所以有的人哦，都唔捌看过战争法，因此呢，有当下我写这文章啊。坦白讲啊，我即马你写这些文字的文章啊，你有通读一摆，你读无咧？你要读两摆，甚至你要读三摆，你逐单看。不过吼、
你若无一寡，因为我写个真简单，你应该看有啦。啊，所以呢，你若暗时未困的吼，看了你拢会困的，因为你足忝的。对，你会倒久，你会困去。但是吼，你要有耐心啦。所以吼，这本吼，后摆我若拄着你，我甲你问讲，啊，你有读几摆？逐工读吼，嘛无遐简单嘞。我讲这本吼，我知影吼，有一个东西嘛，伊讲伊读七摆。我讲看伊把规本画到拢乌的呢，乌的白诶，乌的啦吼，红的啦，绿的啦，吼，讲画到呢。各位，这本册你看完，你若读完，我甲你保证，你会当换全台湾，卖讲全台湾啦，全世界所有国际法，无读正经法，你拢甲挑战。我保证你赢，安尼好冇？啊，你等于要读无？要读的举手，我看。要读的，无举手，你来创啥？要读嘛？对不对？啊，你若无读，你会巴肚疼。我跟你讲啊，真正爱读啦，无猜啦。我跟你讲吼，你若上高级班了，我就讲搁较深了。我跟他讲这个所在，你就模模糊糊啊，我无爱骗。那你咱一边就组队票起来，你嘛拜托的。我跟你讲吼，坦白讲吼，因为有真侪物件吼，头脑嘛要想较清楚啦。你若头脑无清楚吼，你若学中国人迄种拢用感情的吼，哦，感台湾是阮的，无迄套来的。你讲台湾是你的，是你中国的，你还提出证据来呢？哦，自古以来，我跟你讲，阮兜迄，阮迄个，我住伫兜啦，阮兜啦，遐厝拢阮兜的啦，敢袂使？袂使，虽然我话也袂通啦，对不对？所有款的查某囡仔拢外某啦，安尼啥？袂使的嘛，同款的道理啦，同款的，自古以来无迄个代志啦，提出证据来。最近有发言讲，九五抗年。中国的文件写讲，尖阁群岛钓鱼台啊，是中国的，不是日本的啦。中国文件写到日本的，啊，这日本人就甲讲，啊，你的文件写到这清楚，你袂晓看哟。我跟你讲哦，有一天哦，迄当去查的时阵哦，落尾啊，中国一个报纸写足大字的标题啊，不要查了，不要查了。钓鱼台就归给中国，尖阁群岛归给日本。你听有无啦？你听有？啊，钓鱼台归给中国，啊，尖阁群岛归给日本，安尼袂冤家嘛，对不对？尖阁群岛是钓鱼台啦。报纸呢？报纸写的呢？我看了，大家看了爱笑。各位。中国人就拢来这套啦。其实我跟你讲吼，你若认真甲看，大日本帝国，大日本帝国诶，图出来，你知影大日本帝国吼，本来土地有啥，你知吗？大日本帝国吼，北方四岛、本州、北海道、本州、九州四国、澎湖。朋友，那個、琉球、尖阁群岛、独岛、台湾、澎湖、新南群岛，这个规片拢是大日本帝国的。本来大日本帝国是全世界是一流的国家，上强的。美国是啥物三流的，但是迄当中发动战争的时阵，咱天良讲啦。是美国唔对啦，是安尼美国唔对。美国迄阵甲宣布讲吼，所有油、所有迄个啊，做产品吼，拢总对日本禁运啦。啊，所以日本伊就感觉讲吼，我再互你禁运啦，石油啊无，大家拢无的时阵吼，我无原料啊，我会灭亡。所以伊无阿多，伊就讲吼，安尼要来建。啊，其实山本五十六是反对的，因为山本五十六。我伫美国读过册，伊有一本册写，因为我伫美国读册时阵，我四个吹起去甲看，看到讲迄路边啊，
迄沙漠迄路边哦，两边拢是啥？拢是迄、那个啊，做迄、那个煤啦，拢是煤啦，土炭啦。用这个国家的原料啊，充分加集团的程度，美国是变啊盖建，所以后尾啊，日本去发动战争的时候哦，去打珍珠港的时候，他又犯了一个很大的错误。也很大的错误是啥？伊干那去啊轰炸珍珠港的船只尔，伊未记哩甲轰炸石油啦。迄当阵伊个珍珠港哦，有遐油桶有啊，遐油桶是供应日本的迄、那个美国的干米两年的石油量放伫遐呢。伊若卖去甲轰炸遐，去甲轰炸遐石油啊，今日日本无定会赢呢。因为后尾啊，伊迄个指挥官啊，伊无予伊个飞机阁飞起来，伊要安那？伊要伫历史上讲哦，我去轰炸珍珠港，我没有损失了。其实，迄当阵个战略真的是错误啦。啊，阁迄当阵珍珠港伫迄个夏威夷吼，伊个石油厂啦，拢甲消灭，啊，甚至装做迄个船的迄个工厂啊，甲消灭。美国爬不起来，所以是日本是犯了这个很大的错误。过第二个错误，伫中途岛。中途岛的时阵，直直捡吼，迄阵应该爱捡的伊无捡，伊中途岛吼叫遐飞机哇飞行员啊去捡起，培养一个飞行员唔是遐简单呐。美国是飞行员宁可损失飞机，而飞行员的命要保留起来。伊迄边的战争啊，和日本的飞行员三分之二的精英拢是训练真久的战士，很可惜。啊，若无今日台湾嘛不得了呢。啊，不过已经拄着啊，所以我甲日本人讲，咱检讨以前的错误，今日。我们要自己检讨过去的错误，然后我们要改进。虽然战败，我台湾人无战败心，我台湾人还有必胜之心呢。日本人伫遮咧听，我赶快一下，听啊，怎个拢嘴啊开开啊？你唔相信？日本人因为咱第二次开战战输以后啊，伊大拢无去啊。即便是好加在中国吼，好足臭屁的，好，现在日本人感觉危机感。你看中国的报纸甲写啥？你小日本，日本的日本的小日本，你小日本，我们就将来把你变成日本省，日本变成省呢，那是足大的侮辱呢。所以日本人开始吼，即边啊啦，我是感觉迄美国是策动的。哦，日本人即摆话爬起来讲吼，好，我要甲你战，我战死嘛无要紧，诶，这个精神就对啊啦。好啊，你战死，咱台湾人唔能战死呢？台湾拢精英呢，未使战死哦。台湾用啥物甲伊战？法律，你用法律，你会赢，你乃着爱战死咧。所以我甲你讲吼，咱台湾内底人，人去甲你讲吼，要去革命，你唔通相信哈。哪要革命，你讲你去，你去，你去。你做台生，那个副主席伫美国啊，一挂独派讲吼，台湾人都爱起来革命啦，爱革命啊都，啊咱副主席好啦，啊无恁都恁台生，恁摕刀摕枪，恁去拍好戏，俺坐你后壁。各位，咱有比刀比枪搁较好诶物件，咱何必着去用刀用枪要创啥？法律是你美国人发明的啊，你世界。强的国家发明的，你爱遵守嘛，对不对？咱一定赢。而且咱已经甲日本来受咱的教育，来遮上课以后，甲日本人讲，你战输唔是见笑的代志，因为国际法规定占领袂当移转主权，流亡政府袂当就地合法。你日本和中国已经打到这款的程度啊，你爱爬起来。所以这边哦，选举。做梦都无想到，讲真正起来呢。啊，美国讲这上个功劳，
台湾民政府啦。但是我还要甲各位讲哦，咱这个策略不是今日决定的哦。咱自从去告美国的时候，我就已经讲过，上课我讲啊真清楚。你为第一集甲即马46集所谓影片，你摕出来看。咱制定的策略就是讲，先打美国，敢那日本以前珍珠港轰炸同款，咱先甲打美国。啊，即马美国打咧，因就打输啊嘛，哈，宣布五件嘛，本土台湾人国籍。本土台湾人无国际成员政府，本土台湾人还阁生活伫政治的联合，本土台湾人，即美国行政单位爱主动协助，即原告。第五点，承认承认，今日台湾仍然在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下。这种我等吃袂完了呢。你承认你甲占领，来，你占领安怎？占领？我跟你占领，要怎？要赔呢？你说奇怪呢？你头先不是说建树的人要赔？建树的要赔不对？你这么矮哦，你也要赔，赔什么？你无代无志，我老百姓的厝甲轰炸甲安尼？你无代无志，将我的总统府轰炸甲安尼？这些人都平民百姓啊，要怎？要赔啊！那当时1946年的时候啊，到一直1952年以后啊，差不多1953年的时阵啊，单行啊，就写伊爱赔，啊赔偌济，赔2亿5千几万啊，落尾也是个06啦。各位，美国的规定，7年1澳加利息啦，7年1澳，为迄个时阵到今日大澳700。400几亿，今日这个钱存伫底，伫美国银行。啊，本来是担心讲，你美国爱赔我，唔就讲爱还，但是美国讲稍等嘞，你担心是中华民国呢？我唔是赔予你中华民国，我是要赔予台湾人呢。所以这个钱，今日还佫伫咧啦。美国就正式甲咱讲，你台湾民政府可以申请。这个人要打炮才对了，要打炮，没打炮，不用打炮，就是扑扑打，不是只有这钱而已，那叫做重建基金，还有一个民主基金，还有一个CIA的那个拨款，所以我们有三个钱可以用，其中我们已经稍微用一束束，一束而已，皮而已，广告啦。你最近有看到很多广告有啊？咱要阁有广告啊！1月2日，伊原来经1月2日，知影无？因为奥巴马1月20上节，咱1月2日伫《华盛顿邮报》600万份登广告。啊，我今日因遐中华民国唔知影，我报纸先甲写呢。台湾民政府将于2013年1月21日，在美国《华盛顿邮报》刊登广告，内容与本广告一样。各位，1月2日登了以后，咱台湾人都爱过迄个农历古历的啦。古历吼，2月初10多初1啦，初一吼回娘家嘛。所以2月11日初二的同款三部，联合报、中国时报、自由时报，咱要再订一摆广告，这摆要订到头版，要订到头版哦。鼓励初二，现在要订初二，有人讲哦，初二都无人看报纸，你免烦恼。初一我袂去订，因为初一大家要休困嘛，好不容易过年要看什么报纸，你甲初二挡袂牢啊啦，安怎？你爱陪太太等于外家嘛？太太等于外家一般吼、哦，做囝婿吼，免甲我骗呢。我20年前嘛捌做过啊，做囝婿等于外家吼，感觉足无聊的啦。你呐，迄丈人啊，甲丈母啊，你甲伊讲话吼、哦。
你会去用修理呢？你若破人是对恁太太无会去用修理呢？干脆我看买一份报纸来计先看报纸，啊，看报纸都要看到台湾民政府，安尼有理无？切哩！所以迄一天那边过阵点过多，啊？啥偏点？你爱家己去，我刚才袂讲完呢。你爱超商买啊？啊，你厝有订报纸吼？迄天伊拢无送报纸，但是呢，伊会予你一张迄个啊做兑换券，予你去超商去换。所以经理找你啦，因为找你吼，找你袂看报纸，你甲我拍死讲你要看我，我袂相信啦。我甲经找你啦，啊，等于外家哦，啊开车有当无聊，佮买一份报纸落去看。啊，你若无看，等下恁太太看，有当恁太太甲你反对啊。啊！你会害啦！你会害！你参加迄会害啦！啊！你互伊去看报纸，报纸顶照片要害到。哦，我讲迄诈骗集团，全世界有咧诈骗集团咧订报纸。我每一摆拢爱问啊，各位，咱有甲你募款啦无？有无？无呢？无甲你募款呢？咱遮有当出钱，以前遮的钱拢是啥？拢遮干部咧出钱的呢？美国人还没帮忙以前都是自己干部自己出钱的，我不敢募款的，在台湾所有的老百姓不敢自己募款过的。你看奇怪哦，不是政党，我说一次哦，美国跟他交代几次，欸 Roger， 你们不是政党呢，你不要搞错呢，你们是政府呢，咱是政府呢，现在台湾两个政府呢，一个是流亡政府，一个是平民政府呢，民政府呢，我们是民政府，虽然咱这个政府很主席还没有得到管辖权，但是免偌久，中华民国流亡政府，美国已经给带走。啊，你会问讲啊，要怎带走？你要问无？你若无拍手足大嘞，我无爱甲你讲。听好清楚，这是我预测的哈，我预测。因为美国有一摆吼，伊个领事伫香港啊，无注意讲个。伊讲中华民国，我们要解决很简单啦，五分钟就解决了啦。奇怪，五分钟要解决，要哪个解决？你知影无？你有听过？我知影你听个。直升机啦，电视机个降落来，马英九请上飞机，再见。塞尤娜娜宣布台湾民政府才抵那个美国纽约美国华盛顿 DC 的台湾民政府迁回台湾，按台湾民政府在桃园受训的这四千个夹起来，就是台湾政府成立了。我再跟你说，韩办公室也有了，美国给你留好好了，我过去没说啦，但是我今天正式跟你说，你对你要知道吗？没拍手我不爱说中兴新村啦，中兴新村的厝到现在都没拆，那个办公室都在的，当时什么人要将中兴新村给消灭，你知不知道？李登辉的，他要废省美国，叫 AIT 甲讲 ，No， 不可以废省。台湾新政府啊，其实照道理来讲，就是台湾民政府啦。单一来台湾的时阵，用两个组织，一个叫做台湾省政府，另外一个叫台湾警备总司令部啦。台湾警备总司令部就是中国台湾军政府啦。台湾行政长官公署是由中国台湾民政府啦，而且行政长官公署在1949年的迄个时阵，伊改宣布改名，改做台湾省政府啦。因为台湾省政府拄啊开始是爱台湾人来担任，但是伊当阵拄啊开始嘛拢用中国人。一直到1985年的时阵，美国国会通过，甲蒋介石讲，你要成立党外势力，
所以1986年民进党成立。民进党成立伫对成立，你知无？伫宜山啦，宜山上的你知无？蒋宋美龄的啦，所有的宜山伫开会时当中全程录音啦，伊拢非常究竟个全盘掌握啦，咩人给你人，咩钱给你钱，你就去成立一个反对党。伊遐人是啥物人？新潮流啦。所以你要看新潮流到落尾啊，控制将民进党带去中国，即摆伊带去中国去啊。你未感觉讲，你过去你看袂，你来上课我甲你讲啊足清楚，互你听。民进党伊个党章是啥？伊个台湾决议文是啥？我们叫做中华民国，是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各位，中华民国那是咱的名，咱都免拼啦，等于啦。中国国民党和中华民国民进党有啥咪款的无共款？一模一样呢。中华民国民进党简称中国民进党啦。所以最近你有看到报纸，中华人民共和国说我们也可以改名，要求哦，中华人民共和国要改名啥？中华民国啊，中华民国要改名啥？中国啊，两岸统一。所以有人说一边一国，我越听越不对，一边一国到后面我逛逛逛逛到那边去，所以我说不对不对不对，要叫做什么？两边两国啦。你想我清楚，我有发表啊，两边两国才对啦，你说对不对？你自己没人票，你自己讲，你用你自己的意志来说，一边一国较对还是两边两国较对？当然两边两国啊，一边一国就变成中国去了。谢长廷一个一中各表，一中宪法，啊，你看到几样呀？各位，台湾人拼几波，拼拼拢拼伫迄边个，啊，选举选几波，拢选中民进党啊，啊，无人来讲啊，啊，你无选了民进党，要选了国民党吗？各位，就是选了国民党，你选了国民党，我就甲美国讲，我台湾人拢无咧做野官。哎，即马啦，真巧，官互你做，啊，什么款的官？无重要的官互你做。国民党真正是食鱼食肉呢，台湾人是含汤都无通啉呢。有一部分有啉入汤啦，迄18%啉入汤啦。啊，伊感觉讲哦，我都真爽啊，我咧爽就好啊。啊，要换政权我无爱，伊都无想讲，有一天台湾民众来执政的时阵啊。迄、那个福利是比个18%搁较济啦。讲一个简单个例，咱规定讲18岁以上个查甫查某，拢讲免费政府送你一栋土。我昨日我都甲你讲过啊。啊，你买一栋厝口啊，买18%较好。你找18%哦，你找一世人，你都买无厝啦，对不对？足简单个逻辑啊。你台湾人有钱，你不要开，你就要给别人开，安尼爽爽。啊，叫你卖选举，那我我都甲当然讲卖来算，为什么？因为选举有30块，全世界无这款的制度呢，各位啊！你听有30块的意思无？哎呀，知影，唔知影30块的意思会举手，无要紧，我袂甲你骂啦。啊，知影意思会举手，知影好。有条无条，你若选选举，有照伊个规定诶，你就30块。所以你要讲对民进党卖选啊，无可能啦！你笑啊！我有30块好摕，我来卖选。啊，我哪选？我有小猪好摕，我来卖选。30块，这边609万票，30块就偌济，1亿8000万，小小跌落去。过去李登辉跌落，陈水扁跌落。你叫他卖算，我甲美国讲的时候，美国从来不爱相信呢。
比如说哪有那个事情，我说你去问。罗伯一查出来，啊，真的呢。各位，咱拢戆的，你知不知？我即马是无你选的啦。以前咱来去甲当票吼，出行路工以后，就搁摕30块给伊呢，一票30块呢。啊，你看有过分无？啊，恁看戆罗啦。啊，你有戆无？有戆的野手。啊，你无野手，唔知咩意思咧？你拢无戆啊？哦，你甘愿30块给伊啦？啊，那拜托，考较济咧，60块给我啦。这些足戆的呢。我今麦要讲一个故事。生物界、啊、有一种的狗仔，叫做红蚂蚁。红狗仔啦，红狗仔生性哈、啊、残忍、扁担、咬小台。食物放伫伊个边啊，伊家己无要食，都爱人家饲啦。安尼有大无？足大个！每年的6月、7月，红狗遐集集个去找黑狗遐个坑啊，入去将黑狗遐拢个杀死，因为伊较大只嘛，啊伊较有武力啊，啊甲杀真巧哦，黑狗遐个身躯个味啊，甲抹到身躯顶。哎、欸，这是真的哦，这不是故事哦，这种我讲真的，生物界内底有这个物件哦。你去查那个百科全书哦，有哦，抹在身躯顶。啊，你要将伊个乌狗遐个卵啊，夹登去伊家己坑内底，伊个洞穴内底，免偌久，遐卵孵化，乌狗遐，哎、欸，红狗遐，哎、欸，乌狗遐生出来。因为这个乌狗遐，哎、欸，红狗遐，伊个身躯顶是乌狗遐个味，对不对？那黑狗仔就是说他是他的父母，就开始替他做工，去找食物，拿回来把他饲红狗仔，一直饲到红狗仔死的位置。台湾人就是这个黑狗仔啦，完全同款。这个红狗仔就是中国人，他用教育抹在他的身躯顶，抹在你的身躯顶，说你是中国人。你甲检查你的 DNA， 你也检查你的历史，无一个所在讲咱是中国人，咱是正正刚刚的本土的台湾人啦、啊。但是咱今日会去做伊中国人的官，替中国人在咧奴隶台湾人，所以今日捡二座的拢是台湾人。你捌看几个？中国人翘耳爪，你家己摸你的良心呢？有几个？有一出影片，我看了，再连来。罗伯，我唔敢看。但是我罗伯，我上课直接讲了哦。讲了无两三天，全无去。迄出是啥？镜头一个欧巴桑进楼，塞耳爪，啊，摕去卖。啊，卖几仙钱？有50块、50块的，经过一个饼店，用遐个钱去买两粒月饼，第一等于互因老翁食。因老翁要加入以前讲一句话：啊，阿宏有回来无？真正吼，
看到迄个影片，啊，真正足难过诶。台湾人吼，不应该受这种的待遇的。不好意思，有人想着讲，咱台湾人这种的待遇啊，其实咱台湾人造成的，家己造成的。当然教育有关啦，从细汉，因为二二八的时阵啊，1947年的二月二八啊，你知死偌济人？迄阵台湾的人口是600万啦，600万内底，经过15年，1962年的时阵啊，省政府的省议员啊，问迄个省警政署长。伊讲有户口，找无人诶，有126000呐。600万的人口死126000，找无诶，等于人个死一个。迄真不是会当足侪家庭，诶人拢死。啊，是安怎讲？到落尾啊，迄侯伯村讲哦，啊死无几个啦。你知影是全家去灭掉呢，全家被消灭呢。出一日可能伊要哪出来？啊，刷的阁是连续38年的白色恐怖，台湾人去真正去吓到拢惊去的，无胆去。敢若是日本同款，日本因为战争失败，两粒原子弹死100万人，全爱日本人真讨厌战争，无爱战争。啊，台湾人是白色恐怖228，无人敢起来讲啊。我去研究战争法，是伫2005年啦。当我去研究战争法，我甲你讲，我有3个月我无出门，逐天坐伫厝内底，伫电脑看所有资料。我发现讲，夭壽哦，还阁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中呢。什么人叫我研究？是李登辉啦。伊无想着讲，我都研究出来了，因为伊当时请11个欧洲甲美国的国际法的专家，开1亿1000万，一人开1000万啊，因研究袂出来，6个讲无主权，5个讲有主权，伊才毋知要安怎讲。啊，主持人是蔡英文啊，我甲李登辉讲，啊，无你借我看卖啊，伊无话，伊讲好，伊要摕出来的话，无全无摕话，我甲你研究。当我看到这些资料以后，我真正感觉台湾人足可怜的，可怜不要紧，家己阁拢唔知，阁伫替遐中国人做工课，为着伊要食一碗饭，莫怪日本时代啊，有一个奥多新兵，后藤新平。伊是第四任的民政长官啦。伊伫台湾8年以后，大学毕业就派来台湾啦。日本天皇甲召见，伊甲讲，日本天皇问伊啊，啊台湾好管无？你管了安怎？伊讲台湾人足好管的，三项物件都会当甲摆平。第一，互伊做官；第二，互伊钱；第三，伊。驚死，符合這三項，中國那個台灣人就服服帖帖了。各位，其實這三件，全世界人都一樣，但是台灣人特別啊。做官，大家也買，日本時代讓你做一個保證就很高興了。但是
在日本时代，日本人在台湾，他是真正给你建设，他是知道这块土地是他的，所以他努力给你建设。但是中华民国就介就来台湾，伊唔是伫伫遐建设呢，伊是伫三年反攻几年，按我哥去讲的呢。伊无将台湾当作伊的基地，伊嘛知讲这块土地唔是伊的啊，所以伊就该糟蹋啊。咱做兵嘛唔对呢，占领要叫我去做兵是做啥物兵？所以各位，恁今日来受训，真好啦。这无你六十几年，你以前所受的教育。你也彻底的颠覆掉了。咱所讲的每一点，有任何错误，你都会当提出来。你拍摄直接提出来，你在咱的网顶，台湾民政府官网，各位你若离开的时阵，你甲写迄个台湾民政府，你甲迄个官网出来。这是咱的首页，我甲你讲哦，台湾民政府这五字哈，你若甲点了哈，出来不是这个哦，是中国人。创真侪假的台湾民政府啊，讲台湾民政府诈欺集团，咱都爱台湾民政府官网才对啊。各位，你今日回去，恁这期的一定爱去注册，我一个注册我，甲点咧注册。好来，咱现主席啊，有注册有1379个，咱有2500个人受训呢，啊，才注册1379个。足侪人拢不要电脑啦，看会害无啦。所以我讲你不要电脑，无要紧。你有后生，有查某囝，有无？有无？无。你一个人啊？真个假？哈？真个啊？啊！你要电脑不要？啊！我特别给你帮忙。好，可以啊，我给你帮忙，给你去电脑。那有后生查某囝哦，开200块有无？给你的后生查某囝，给伊200啦，你给他替我注册啦。那个电子邮件地址哈、哦，叫你改，囡仔拢足搞的啦，读小学都会晓啊啦，给你拍落。密码哈、哦，用你的手机啦。啊，那个重新输入，按输入两届啦。即马上届大问题是，上尾个问题，一加一等于多少啦？一加一等于多少？啊？干么样？啊，无来问看麦啊？一加一等于王的，你认为？王的牙齿啊，一加一等于二的牙齿。好嘞，一加一等于王，有啊？啊，一加一等于一耶，一。各位，我讲这设计时候，我是讲吼，用上介简单，让大家拢会晓的。所以这设计一加一等于多少？等于二啦。要修这个问题，讲上介深啦。一刚刚不是接到这个一个。秘书长，一加一等于多少？我等于多少？二啊！啊，这简单啊！是啊，二甲拍嘞。啊，会关啊！啊，你是46届，你也是46届，安尼尔。各位，你等下注册好冇？会举手。那无注册，我讲你也巴肚疼，我甲你讲哦。爱等于注册嘿。因为咱所有代志，拢会伫这个网顶吼公布，哈、啊，在网上会公布嘿。因为你不可能每天在这里，各位，你今天已经受过训以后，你有这张牌有吗？拿这张牌后摆，咱若有班的时候，你若有班的时候，你要看咱的电脑监管，有班的时候，你就回来受训，尤其是礼拜天的下午，都我的课，我就会说详细的情况给各位听。所以呢，你若有时间，可以回来中昼是点半的课，最后一节课您来听，因为每一礼拜咱拢有进度。各位这期嘛，算运气也袂歹，因为后礼拜拜五、拜六礼拜，就咱高级班第十届，我吼，因为迄个期数足多吼，拢飞起啦。第十届的高级班，我欢迎讲各位哈，有迄个时间啊，回来受训。这个高级班受训的时阵哦，毕业的人拢有一张结业证书，这张结业证书就是咱的公务人员，台湾民政府公务人员的任用证书。
啊，咧台湾民政府因为时间无真咧，所以我简单讲几个台湾民政府后摆演讲，给各位听。台湾民政府的执政马上要印正台币，正台票，正确的正，正台币。因为1949年6月15日，中华民国用新台币甲咱换40000元，会记哩无？我白讲，恁才几岁呐？你会记哩？恁会记哩？你的啊，有啦，你的脸看起来微啦。啊，我甲你讲吼，你听我讲吼，一颗新台币甲恁换40000元台币，各位。台湾人的所有的钱拢啊，洗甲空空空啊！所以以前咱是袂歹呢，咱的生活袂歹呢，日本时代生活真好呢。台湾从来唔捌欠米的，因为咱生产米嘛。台湾的物质以前去供应日本，生活是非常非常的富足。台湾人头一摆缺粮、缺食物。是中华民国入来台湾迄段拄开始一段时间啊，所有的食物、所有的物件，拢可以载去中国去内战去。用一块甲你换40000元，你看好嘢，你嘛无去。所以各位，我正式甲你宣布，你听好清楚，台湾民政府执政，咱要用一块的正台币换伊40000的新台币，但是。无，你唔通派出所未讲完咧，好康伫后壁。但是呢，台湾政府的身份证一块换一块，好冇？一块正台币，听好清楚，我这是政策宣布哦。一块的正台币等于美金一块。咱后摆对美金行。我甲你讲，你若有迄个台湾政府的身份证啊，你叹气耶！但是我跟你讲，还后壁有规定哦，你袂当替你的朋友换，你干来当用你家己的名义换。你若去红抓到，讲你替别人换，你是诈欺哦。啊，民政府的官员呐，贪污清算，绝对无你跟你客气。所有的官员拢同款，贪污绝对清算。阿拜台湾啊，无监狱啦！哇，因为我无你真好，我来犯罪，你免烦恼。无监狱，咱用鞭刑取代。什么叫鞭刑？对，新加坡、阿拉伯迄度，你甲看。你想看咩啊？你犯罪，我都爱请人来甲你告，搁甲你一处甲你关，我无遐戆啦。拍拍，回去吃家己，顾家己，安尼好冇？你好胆，你搁犯罪，我看卖啦。各位啊，我甲你保证一点，民政府执政以后，一个月以后就好啊，一个月以后就无犯罪啊啦。你要信冇？你若犯罪，就甲你鞭刑。可比讲，后摆来审吼，判一个月。鞭刑一下，哎呦，鞭刑钱啊，无要紧啊，我给你拍一个。你看伊拍，你嘛拍，小做看卖啊，拍一个什么情形？我给你看一个，安尼啦。喂，这敢那是拍几个，或者超10个？袂当超过5个啦。我讲，那咱的迄款鞭刑哦，超过5个会死呢。啊，若讲给你判20个啦，5个，回去搞好一个月以后，搁5个。啊，你若。犯差个较侪迄罪啊，一年趟去拢咧拍下生呢，你阁犯罪嘛？我看爱自杀，无唔对，爱自杀。啊，自杀那要紧？啊，没有人权啊！你被害者要哪讲？你拢无去，你拢无想到被害者呢？你啊看遐苦，你啊看，遐是杀人遐呀？啊，红台遐拢无人权吗？对不对？咱是用那个政府的法律来替被害人讨回来公道，而已啦。你有赞成的举手？通过。无啊，后摆吼，
民政府拄啊开始无迄个举手诶啊，无迄个公投诶啊，这是军事政府国语，你会记得哦？咱拄啊开始军政府哦，都爱台湾基本法实施以后才会变成宪政哦。所以你会讲哦，安尼是毋暴君国语？暴君一两年就好啊啦，和这个台湾的特殊哦变作规矩以后啊，就好啊啦。你讲好冇？加细声呢？好冇？对啦。我来讲哦，啊，别讲你重复啊，讲一摆就好啊，讲一摆就好啊。所以我跟你讲吼，咱现主席不，啊，这龙眼大啦，龙眼大，这拢是政绩啦。我这无我别讲的啦。我跟你讲，台湾人六十七年来。受这么大的侮辱，受这么大的委屈，都没要讨吗？你过去做两三年的兵，要赔，什么人赔？美国啊，哪有你有问题啦，你说。你会让证明有做兵，我就赔。啊，日本兵是应当的啊。嗯，啊哈，有啦，我知影啦，四十年拄啊，迄头一提出的。对啦，我知，我哎呀，迄张赔啦，免烦恼，哈。去南洋，迄是替家己做兵啦，啊，家己做兵哦，会啦，会使啦。我叫日本政府搁办一个经费予恁啦。哎，卖拢讲钱啦，拜托啊！我足惊伊讲吼，即摆大家讲我参加民政府是因为我去参加，我有钱好摕啊！系啊！我不爱讲迄钱啦，但你放心啦，我敢若甲你保证这啦。我若做国安吼，即位吼，所谓正义吼，我拢会讨倒转来啦，安尼好唔好？台湾人可能个，所以后摆台湾人足好个。但我讲哦，你想坐地嘛无效呢。你若翘起的时阵哦，我翘起歹听。你如果再见的时候啦，你莫叫到转来呢。你莫讲哦，我食钱拢要交阮后生呢，无必要嘛。所以像我讲无必要，我替你做一寡公迄个好代志。你讲安尼好唔好？我讲后摆台湾人哦，真正赚钱。我刚刚亲身跟你讲一个字就好啊！我上课有讲嘛，台南迄口油井啊，是美国即摆不爱给伊挖呢，不爱给中华民国挖呢。迄口油井即摆2%呢，供应全台湾的石油量是2%呢。现在挖一百坑哦，家己用还佫有剩呢，拢会当卖呢。虽然这个油井伫关田啊，我跟你讲呢。中华民国，美国说你不可以挖，因为你是占领者，你没有拥有这块土地的主权来讲这个土地，这后半拢咱的呢。所以民政府这种东部的高铁，我给你保证，两年内你给完工，你讲哪有可能？足简单的嘛，我高铁给分作40段嘛，40间公司开放国际标嘛，限定两年内你完工啊，按有可能无？那也无可能，绝对好，甲你完成哦！你看，后摆全台湾拢是一天内底可以来回，安尼不足赞的吗？所谓海边拢总开放，拢让起别庄。对，但是我甲你讲哦，后摆房地产一路，我先互你知，靠房地产来你赚钱，迄是不正当的。但是咱政府会当开放所有的公司，所有的民营迄个公营的公司，拢总换做股票分予所有的老百姓，予大家人持有。咱来去赚外国人的钱，咱免做兵，美国人自然来甲你做兵，伊占领嘛。占领就是美国人爱做啊，对不对？那有来讲美国讲哦，伊计是唔知影，予你台湾人去替中华民国做兵。啊！中华民国做兵的时候，那基地，拢讲咱，那真正是拢欺负咱呢。
美国人你用豪阿姨的基地，你每个月在付租金给豪阿姨的政府，豪阿姨的收入第一名就是基地的租金呢。啊，咱就戆戆呢，他跟你说，哦，你要爱国哦，那基地租金，咱租美国人嘛，你美国外租，我租苏联哦。我跟你说，你的台湾人会很好，啊，很多人想要住在台湾啦。我说一个比较趣味的啦，现在都去带那个东南亚，那个又小孩，又也没刷水，越南人啊，是印尼的人啊，是马来西亚的，我跟你说，民政府的执政来去东欧，那金塔门的查甫查某十八岁以上，给他们来这读书，一个月又给他5万，你若跟台湾人结婚，我又送你送出啊，台湾人不要，后摆生的囡仔拢金塔门的，中国人来看，哎，伊妈个讲，台湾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哎，拢讲英文呢，唔是中国人就好啊啦，我操，你足讨厌中国人的啦，安尼好冇？好，你拢无机会娶，你卖做你啊，好，下年才有机会啦。哎，我不是讲笑哦，也许。我说这样有一点笑话的味道，但是我跟你说我是当真哦。所以我明仔因为美国会跟我说明仔要宣布什么，所以明仔忘年会希望在座来参加，啊，明仔早起九点半开始报道，会爱交钱的哈，因为我在外面大家都爱交钱的，吃饭也要钱啊，对不对？啊，有讲到无？但是我唔免甲你无款啊，迄交钱是开伫你的身躯顶的哈。今日真歹势哦，我有点激动哈。但是呢，我若想着讲台湾的台务哈，尤其我伫写《见天话》迄当阵哈，我无骗你，我写完哦，我坐伫位置哦，目屎练车一点钟久啦。啊，落尾啊嘿，所以呢，我一直。会记得我那当时那个形象，所以到今天为止，我不改变我的主张，我一定打拼，要让台湾这个土地，让台湾人自己管自己，啊，你说好吗？请各位帮忙，多谢，谢谢。谢谢你。今天，各位。